聊一聊没烦恼，聊一聊没烦恼。还有一个就是哦，等一下我们请那个观众上台的时候，我们一定要呼喊，就是录上台哇，这样子啊，就是这样子吧。然后我们讲完了，我们也是要对，我们要流高一点，是不是？听起来像有6000个人在里面。所以我们3人我们就这样子啊 ，OK，ready 来，3、2、1。3、2、1。哇，欢迎收听新的一集的聊一聊没烦恼。这次是我们的第一次现场录制，让我们听一下6000个人的声音。哇，好了，6000个人真是太难控制了 ！Oh my god，Oh my god！ 首先我们要谢谢 Kée Corner 可以容纳6000个人。还有 Kée Corner 的水跟食物喂饱6000个人。还有6000个人可以听到 Jellywave 的 Sound System。还有6000个人，因为我们的一个朋友啦，丁丁啊，买了 snacks， 你们才有 goodies bag。然后我们要谢谢我们的制作团队，就是瀑布 Gotcha。还有谁啊 ？Unreality。还有我们的 logo 设计还没有在，所以不用给他鼓掌。还有我们现场呢有几个是我们之前在我们的 episode 里面有出过的嘉宾，你们认得他吗？在你们其中之一。鼓掌！就是 Vicky 啊。还有最后我们要谢谢 Liv， 因为他做完全部东西，我什么都不用做。没有人了啊！这个开场够了哦。开场够了。今天我们录这一集啦，你们知道是第几集吗？哎呦，有没有人这样波乐做了30集就以为自己很了不起，然后就做一个 offline event gathering， 就是我们啦。Yes， 拍手！耶！OK， 好。我们之所以有这一集呢，是因为我们讲第一季的 ，OK， 我们自己 self-proclaim 嘛，第一季我们会录到第30集，然后就以为我们的 budget 就到30集就可以按了，但是没有想到原来做业配也是有钱的，所以我就有钱继续做这个credit 了，谢谢。然后我们可以问一下一些 survey 嘛，你们谁是从第一集就有在听的？哇，谁是一集都没有听过的？你还不举手？还有谁？哥哥也是卑鄙的 ，OK。目前为止还可以吗，先生？可以啊。OK， 这样我想问你们最喜欢的一集是哪一集？简少年啊，这样你自己本身你最喜欢是哪一集？我最喜欢其实是第一集耶，因为第一集的时候，其实第一集怎样发生的呢？就是我们突然间看到他有那个麦，然后我就讲，有麦啊，这样我们这样喜欢聊天，不如我们就录一段 podcast 哦。反正就是聊天报嘛，然后我们就真的是拿起来个麦，然后就随便聊，我们也没有定一个主题。为什么我会有麦？有没有人听过我之前英文的 podcast？ 有啊，没有，其实我已经很努力的 delete 了之前的那个，可是他还是一直有在不同的 platform， 我就很 stress 了。所以有那个麦本来要卖出去了的，但是没有想到不小心对，我想问一下，你们觉得我们自己2个人的比较好，还是有嘉宾的比较好？2个人的比较好啊。哇，很坚定的这个谁觉得2个人的比较好举手？shit！ 谁觉得有嘉宾的比较好举手？那时候不举手后面OK， 后面你们已經夠死被按了，看不到你們了。你再不舉手，我看不到你真的，後面的。我们就进入今天的正题了。好 ，OK。非常感谢大家有填写那个 Google Form 我们每一条都有认真去看。因为大概有1000多个人submit 那个 form， 所以我们从里面很辛苦我们才选了6000个人出来。然后呢，在很辛苦的，我们就请了10位朋友上台来跟我们分享。我们会选他们是因为第一他们写很长，然后我们看到一半我就不想看了，就讲叫他自己上台来讲啦。绝对不是。
然后第二是因为其实每一个人他有不一样的故事，我们有选很 emo 的，然后我们有选很开心的，说的 balance 一点的，不然全部 emo 等下最后变心灵课程。其实全部故事都蛮精彩的，我们有一些人就讲，好像 Austin 啊，他就讲 loss， 叫他写他的故事，他讲 loss。那我就自然而然就不会选这些人哦，所以等一下每个人上来他们都会自己介绍一下自己，然后我们就叫他们讲他们的人生 currently 他们的 life stages， 还有就是如果还要给 advice 的话，就可以给大家什么 advice，比较靠近我们做这个 podcast 的这一个初衷吧。OK， 所以等一下我们记得呜呼啊，我们有请我们的第一位嘉宾 Hana。OK， 这样我一定要讲，我会被邀请来。Sorry 啊，没这样子，不可以大喊的。后面你跟我拿麦的那个也是一样，我每天给他妈的拿麦这个东西。可以做第一个 guess 啊，给你们看那个对跟错啊，你要这样子拿麦拿上一点，然后你要对着这个口 ，OK 啊，看到你手抖啊，紧张哎。我要讲，你知道为什么我会被邀请来吗？因为我不够红啊，真的。这个是咩？是因为他讲说这一场他没有邀请任何但凡有一点名气他都不要，所以他不要给丁丁来。不是真的，真的。OK， 等一下，电话拿来帮我call丁丁。等一下，这个是他个人的发表啊。我有 DM。等一下先，不要吵。OK， 这个故事是这样子的，因为我们选了10位嘛，从1000位里面，对不对？然后因为有一个人他可能有些不是 inconvenient， 所以他就放飞机了。然后放飞机刚好他就 reply 我，那这个更好笑。我们的 event 是星期6嘛，对不对？星期3我就 post poster 咯。星期3的时候他 reply 我跟我讲 all the best tomorrow， fucker tomorrow is Thursday。Tomorrow is Thursday, all the best what？ 所以我就问他 ，OK， 这样我有一个空位，你要不要上来？你要我怼我就怼回你。OK， 这个我认，因为我真的没有时间概念。我想说，感觉好像明天是周末了这样子咯。OK，Anyway， 我是电视台主持人，我是Hana星。我也看到吗？这种红人有抬头啦，我是电视台主持人。不然怎样？我是网红，我是他的朋友哦。我跟你讲，Hana很假咯，他还带手，他就跟我讲 ，Liv， 我觉得我很紧张啊，不过我不要第一个上啊，我觉得我没有去。我说你紧张什么？你要不要问我朋友吧？可以分享一下你。好啦，我 current 的工作就是你们知道的工作咯，就是该上班，你的状态就暖这样子。你觉得你现在？我前2天刚好在翠那边，我就 po 了一个。对啊。你是英文人，我是中文人。我中文人嘛。吹，对，我在吹那边，吹那边，不懂吃到的人点吗？Oh my god， 这个快点吹。然后呢，我就说，我们都在一边焦虑一边努力。我觉得我是这样子的状态啦，但你也知道，我就是蛮常属于会焦虑的人。他们不知道。对，所以我讲你 and 你，我没有讲你们。对，你现在是在 20s 还是 30s？30s 咯。OK， 30s。我已经靠近 40s 了。其实你最焦虑的东西是什么？钱咯。这边谁也焦虑钱？谁不焦虑的？你知道为什么？朋友吗？你知道为什么他们焦虑钱啊？我也是有举手啊。你知道为什么他们焦虑钱吗？然后他们还坐在这边嘛，因为今天是免费的。然后 Kée Corner 又给东西吃。今天又食又拎了，我们要谢謝 Kée Corner。因为老板在拍，现在老板在拍然后对啊，就是钱是最大的焦虑吧。再来，钱它会连带影响你很多其他的东西啊，比方说房贷啦、保险啦，然后可能未来的规划这些东西都是，如果已经结婚了的，要不要结婚，要不要生孩子的，那当然也会考虑这一些吧。可是听讲 DJ 的 salary 很高了哦。你听谁讲 ？FM 的。钉钉的话我不懂啦 ，Sorry，FM 还好。我很坦白跟你讲，因为其实不一定是每一间公司一样，而且不一样的人他会有不一样的 salary 的 basic 嘛，对不对？但我这种不红的才可以来他这边的吼，所以打工人薪水罢了。所以是因为 popularity 去 define 你的 salary 的，是就跟网红的 followers 有多少，他可以换到多少业配的价钱一样的道理的。这可以问关于你多一点 DJ 的东西吗？可以，要不要讲是我是吗？
OK，对吧？所以你们会拿 basic， 然后你们可以自己外面做其他的 job， 也是会有 extra 啦。就是如果我外面有接到 job 的话，当然就是其他的另外的价钱。Yes。然后我要问一个可能会剪掉，我不知道啦，就是不同的 race 的 DJ 是不是有不同的 salary？ 是，是，就是比较红、比较资深，或者是他连带的他多一点 value。这个 value 可能是他真的比较红，或者是可能他真的很多语言他都会，或者是他有一定的号召力，就是他一站出来的时候，我就觉得哇，他是 C 位门面啊，那他当然就会有多一点的那个价值在。这样你希望你2026年会有什么改变？老师不是说今年是一个躺平的年吗？是。对。可是我觉得其实躺平不太容易耶，就是你躺平，你要有钱砸下来在我身上的话，那是要耕耘的。可是其实人需要的钱不一定太多吧？如果你单身的话啦，除非你有孩子就不一样了。那是一个刚需跟欲望，就是我今天需要吃喝拉撒，我可能是这一笔钱就够了。可是我想要吃更好一点，买更好一点，用更好一点，那是我的欲望。那我觉得我会有这个欲望，我还是没有看破红尘，所以我还蛮凡夫俗子的，所以我还是会追求。就是 Liz 给我的问题当中讲说，你觉得 live， 所以我刚才讲因为他讲的那种华语啊，有那种成语那种，我就假扮我同胞，什么干夫利斯啊。不是啊，刚才不是没有，因为你讲很深的英文的时候，我也是会问你的。所以正常的我们的对话是，我们的 texting 的对话是拼音，但是那拼音未必都对的，就是我们会听得懂跟看得懂的那种状况。OK，continue。刚需就是吃喝拉撒我需要的。OK， 欲望懂懂 desire。妈的，没有，问一下吧啦。可以。然后Liv 跟我讲说，你觉得高光的是什么的时候，我讲说，可能就是我今天想要吃什么的时候，我可以不用太在意那个东西是贵的。已经在这个高光了啊！这个 consider 很高光，我不觉得大富大贵嘞。你是到了这个吃东西不用看价钱了的。我没有天天 omakase 啦，但是我真的觉得可以常常吃，可以非常有钱的意思。拍手！他已经财富自由。谁讲做 DJ 没有钱的？他也没有做业配的，他就用他的 DJ 效率就可以吃东西不用看价钱。那证明我没有人找我做业配。没有，因为那个财富自由还没有自由。如果自由的话，我就不会有焦虑。但是之前我跟另外一位主持人，我跟 Orange 聊过，我讲说就是不求大富大贵，但是如果哪一天可以天天吃可菲的话，我觉得已经是一个很自由，因为可菲其实挺贵的。可是你觉得你财富自由过后会不会有别的焦虑？没有，我要讲我没有财富自由，我没有。如果我财富自由之后什么？你会这个嘉宾，你如果财富自由了以后，你觉得你会不会有别的焦虑？有，财富自由之后，我可能是在几岁财富自由嘞？我会不会已经老到我的人生不自由了？就是我健康不自由了嘞？如果我的财富自由是在我60岁的时候，我健康都不自由了，去找 Sugar Baby 哦。这样你觉得你都没有健康可以跟 Sugar Baby 玩呢？有，今天早上我听一个 podcast， 60岁他讲他有炮友了，那我就觉得哇操，我真的是羡慕他。好，这是宝，你要不要啦？刚才Hana有提到，他讲那个老师就是我们的简少年老师，他讲，不，你们有没有听啦？他讲给你听哦。有吧？刚刚不是有人说喜欢简少年老师那集，然后他就讲2026年呢，如果你想要大富大贵或者是过得很好的话呢，你们就要活得像个小孩，然后就是要躺平，就是对东西不要有太多的执着。这个太焦虑。我可以 hard sell 一下嘛？可以，随便你啊，快点。我有一本书叫《道理我都懂》，Hana的追剧手记。你知道为什么会有道理我都懂吗？是因为很多时候我们道理都懂的，做不到罢了，或者是怎么做，懂了可以做多少。你什么道理是你现在懂？然后你就是我知道我不要焦虑啊，但是我很焦虑啊，非常极度焦虑啊。我想问一下，你现在的快乐来源是什么？我现在的快乐很短暂，很碎片。就是我可以很容易因为很多东西快乐，比方我来这边我觉得很开心很快乐，我就聊天的时候很开心很快乐，但是因为不要讲了，然后我可能等一下我就焦虑了，
我可能等一下我就会因为想到啊怎样办，我东西还没有做完，或者是想到怎么办，哇5月哦，我好像薪水左边进，等一下我右边就要还，我就还完了。你知道那个快乐它很快就没有了。我觉得我自己焦虑的时候哦，我应该是会出去外面走走吧。去哪里走？出去外面走，就随便那马路哦。啊？不热咩？谁叫你在12点走哦？我的焦虑给我选时间呢、哦，可是我觉得焦虑哦，你可以去解决它哦，已经是一个 privilege 了，因为有些人焦虑哦，可能他还在工作，就我们看到很多人可能在他们的9 to 5哦就有 panic attack，可是老板好像比如说那个老板跟你讲，等一下我晚上等一下2点我要跟你讲一些东西嘛，他就焦虑 Pro Max 了，那他就不能逃出这个东西，你讲出去外面抽根烟啊，出去外面走走啊，然后你要回去做工，可是大部分的我们都会这样子吧。That's why 大部分的我们会在下班之后，你会在自己的车上待个5到10分钟，然后你可能回到，我不知道啊，我可能这一段我妈会听到，我不知道。就是我以前觉得，如果我回到我自己家，我可能可以放下我的焦虑，但是因为很多东南亚的孩子可能都会这样子，觉得不要把太多的情绪带回去给家里人，不想他们担心。所以当我跟妈妈同住之后，其实我连回家我都还是带有焦虑的，有时候就是我担心我脾气超级不好的，然后我就是那种跟我妈讲话第2句我就爆了的那一种。因为你是不是回到家就也不能做自己，只有在车里面可以，因为你一个人。其实回到家是做自己的，可是太做自己。就是我可能在外面的时候，我需要把情绪跟脾气收起来。但是我回到家的时候，最亲近的人，你就会开始发脾气。可是你知道不好，就是你潜意识你知道说你不应该对你的伴侣、你的妈妈、爸爸或者是孩子发脾气，但是你 control 不到，所以你会在发完脾气之后，你开始后悔，你开始内疚 whatever。然后呢，你就会选择先在车上待个5到10分钟，然后有自己的 me time。对，稍微眯了一眯之后呢，然后你再回到去的时候。不过通常下一秒阿妈又会问讲说，阿哥你今天忙什么？或者他其实他是关心的一种，或者他其实是不知道怎么去了解你的生活，他只能跟你分享他的生活，他会跟你讲说，隔壁安迪怎样something， 但是你不感兴趣，因为你觉得我很烦了，你可以不要跟我讲那么琐碎的东西吗？然后你自己的火气又来，然后你又开始内耗完你又后悔，然后你又焦虑。这样是不是可以？这样是不是可以 allocate 一个时间是跟你妈妈聊天，然后你就可以进你房间了？你要跟我妈聊天，真的吗？你呀、他建议你，我哪里会去你的家？没有，因为你讲到好像你要跟我妈聊天，我就跟你讲一个，很难聊，这个聊一聊很烦恼啊。可是，我想问一下，你最近有没有很感兴趣的东西或 inspire 到你的东西吗？我3分钟热度的嘞，但我的3分钟热度好像也超过3分钟，就好像今天有6000人这样子吧，对不对？没有礼貌。就是6000人来了，3分钟热度跟6000个人有什么关系耶？我想假了解你，可是我现在给你真了解我一下。Okay, 来 OK， 因为我有一阵子很喜欢，或者是我学了1年多的骑马。OK， 我学了1年多骑马，真的是骑马。但是我现在没有继续了，没有了啊。然后因为我觉得我的那个好奇心过了，不是说我学会了，你知道吗？没有，我只是好奇心过了。然后很多人就觉得讲说，你很3分钟热度嘞，就是你去学这个东西的时候，你可能你买了靴子，你上了课 or something， 你都没有 achieve 一点什么东西，然后你就不继续了。然后你去一开始骑马是为了什么？想要骑的感觉。我想要听得懂是我太黑暗吗？Sorry， 听懂了，听。是因为我想要找一些东西是专心，不可以碰手机的。我有一点点的手机上瘾，就是我很容易就好像我要拿手机上来看东西，但我可能真的是 Facebook 切 IG 切小红书到抖音到回来，然后2个小时过去，他好像没有干嘛，但我就花了时间。这样你讲你3分钟，就是你有什么东西是你做了很久的，目前为止在你的生活里面？做工，因为我是一个3分钟热，我觉得这个真的是聊一聊很烦恼妈的，不是，我觉得谢谢你啊，我觉得不是，你要听我讲下嘛 ，please 求你，讲我，好，
因为当 DJ 是我的梦想之一来的啊，然后我喜欢讲话，我其实喜欢跟人讲话，但是如果你们知道，谢谢。但是如果你们知道的话，其实我主持后来很多年是没有人跟我讲话的，就是我比较多是自己讲话，我自己一个人当班，会有嘉宾或者是朋友聊天，但是我其实很喜欢很直接的聊天方式，所以他是坚持的一个喜欢来的就是我如果不足够热爱这件事情啦，讲真又财富又不自由，时间又绑很死，他很难去满足很多东西，他是需要热爱的嘞，不然的话，你以为我们被攻击的少咩？尤其是当 DJ 的时候，人家 expect 你字正腔圆对，你知道吗？可是当我字正腔圆的跟你讲话，你会觉得很无聊吧？或者是你会觉得讲说这个人装什么装啊？就是你有必要讲话讲得那么的 gay 掰吗？不会啦，不会啊 OK 啊，我觉得很好听啊，你的华语就很好听啊。你看关掉哦，真心的哦。那是炳云上我们的节目，他也是我要这样关掉嘴巴。by the way， 我喜欢我还蛮，我喜欢炳云那一集的嘞，可能是因为同行，然后再加上说，没有啦，我也是喜欢他那一集。不要假啦，没有真的，华语太厉害啊！让我们整个把杀婆样。不是因为炳云很多的思考模式，其实我是很有共感的，所以我其实喜欢那集的，我是喜欢那集的。谢谢你。好啦，还有什么要 last word 跟大家讲吗？6000个人谢谢这6000个人，然后他的30集，我不敢说我都有听完了哈，我的确没有。因为我们还没有出30集，我们出到28吧。29，我没有听29，每一集我都没有听完，每一集我有听了大概10分之一，一定有。你是不是要上来你才努力的听啊？没有我之前是挑着听，因为刚刚你们不是有问到底是2个人的，还是说是跟嘉宾嘛？我倒觉得其实比较多是话题性。哪一个比较有？对，就可能topic 你们的那个就是刚刚走的那一位 pharmacist 的那个，我有听，因为我觉得我对到底我的 probiotic 还要吃多久很感兴趣。是关于到这我觉得是 topic 的问题啦。所以希望不只有今天的30集啦，然后希望有很多很多的集啦，希望有更多的金主爸爸投资啦，这样子。然后真是 professional。OK， 大概就是这样吧。好的，我们谢谢Hana，谢谢大家。OK， 哇 ，OK， 所以接下来 share 的嘉宾你就知道这个 benchmark 在哪里啊哈！我们真的是再次感谢Hana，做我们的第一枪。好了，快点，已经30分钟了。我们邀请第2位嘉宾 Nicole 吗？No wonder 他刚才在那边后面一直讲话，因为他在 take note。OK，Hana 讲过这个，我不要这样子讲，OK。来 Nicole 第一个问你 Nicole 吗？这边真的很冷啊！我刚来我就在想，早知道我带我的 jacket。很冷，你换名字哦。要对着麦讲话，一个自我介绍先吧。OK，so 我叫 Nicole 然后我是01年的，所以今年25岁。所以就有一个来自比较00后的一些看法，可以讲一下。最喜欢00后的看法，真的。Nicole， 你知道你为什么会是第2个上来讲话了？不知道因为只有你一个人填，我是一个非常外向的人。所以你就做第2个了，对。你是从外国回来的对吗？你是从算是吧？外向是外国回来的意思吗？不是，哇，这 linkage 有点勉强哎。你内向是你从内娱回来的？是哦，就刚刚好。我觉得是有就 relate 到你刚刚问的问题啊，就为什么我会想要来这边？第一个也是因为我是一个分享欲很重的人，所以我喜欢就是跟人家交流啊，然后跟人家讲。然后当然第2个原因是因为我一直有听你们的 podcast， 所以我觉得很好听。哇，你真的很酷哎，你手冷到啊！我是艺人体质。Let it go 啊，这边。为什么你会选他？选他？Leaf 为什么会选他上来？为什么会选我？因为我看到你写你攀登过神山过后，一切就变了。我讲了这个。是你爬山的那个。
来跟我们分享一下这个故事。对 OK，so 去年的话呢，我就有想要挑战自己，然后因为我是一个从小体力比较差的人，所以耶，我就想要尝试一个，就是觉得可以让我就是 physically 上面进步很大的一个方式啊，然后我就选了爬山，然后爬山呢就刚好有深山嘛，想问一下这里有人爬过深山吗？你们会觉得难吗？那时候觉得啊。难哦，然后当时候其实是我一个人想要爬吧，然后过后我就叫我身边的人问他们有没有想要爬，过后就找到我一个朋友，他也是今天在这边，然后呢，朋友，当时候就有开始，当时就有开始慢慢去爬不同马来西亚的山哦。哦，你是怎样？你有 training 才去爬的是吗？有要 training 哦，要不然怎样 train 哦？平时你们就爬那种小山先啊，爬小山，小山。不是那个山，不是那个山，不是那个山。OK， 所以你爬到深山过后，你有什么感受？是哦，就是会你觉得克服了一样东西啊，对。然后当时我也是恐高哦，所以对，在那边的时候就会觉得哇，真的很高。然后我脚其实有一段时间的时候就在抖，然后我就有我的朋友他们就鼓励我啊，然后还有我的山导也是啊，所以就算是可以算是克服到一部分的恐高了，更多的是就是你会觉得，你完成了一个 sense of achievement 啊，对，算是一个 sense of achievement。我有一个很好奇的问题想问每次爬山的人，可是我不好意思问他们，但是现在有这个这样多人看着，你不会骂我的哦。我想问你们爬上去了啦，是不是要从同一条路爬回下来的？也是会这样子，这样子下去的。不一定，还是可以这样子，还是有东西做一个肯德拉按下来的啊？没有，我真的很好奇，因为我没有爬过。用脚，然后就是还走下去啊！哇操！我觉得可能就是我的双腿。可是你这样很辛苦因为你爬到去了过后，你就觉得哇，去了过后你就还要走下去，不是吗？所以下山是很困难。如果你要，我们也可以一起去爬。但是没有这个 sense of achievement 啦啊！小山 ，OK， KL 有很多小山，所以你爬完这个山过后，你就一直在爬山了。对，然后我记得你的算是有上瘾啊，当然也是觉得算是一个运动嘛，所以就可以，因为马来西亚也是有很多不同的山可以爬，然后我也是一个喜欢户外的人嘛，所以就刚好算是一个算是一个爱好哦。我有一个好奇哦，就是攀岩跟爬山，是不是你喜欢爬山你就喜欢攀岩？哇，我不喜欢攀岩很可怕，因为攀岩真的是，因为我是恐高嘛，所以我一上到去我就脚抖了。如果我开始攀岩的话，你们很厉害你们这样多人有共鸣，你们都有爬过山攀岩的。哇 shit， 这样我 lizard 的 OK。你刚才有第一个上来的 important information 是你01年嘛？这样我想问你对于90年，你最讨厌90年什么？其实我想不到你这样如果你选这个嘉宾没有，这样你觉得00后跟90后最大的差别是什么？有人讲年纪，后面的人听不到他讲年纪。就你遇过的90后，不代表全部90后嘛？你遇到的90后，有没有让你觉得所以这样的？所以我想讲我顶不顺了，因为我就讲那个我00后我为什么这样不喜欢 reply message？ 我没有我很喜欢 reply，我是 fast reply。这样就又不算了，这样我们就很难聊一下不是，应该是讲你们是不是比较喜欢 react to message， 不是那种这样子 react 是 react emoji。我们会 react 表情包算是一个 reply 或者是 stickers 或者是不是 meme？ 在场90后是不是不一样？是不是你们会 reply 一个 text 这样？就是 react 就算是一个 reply 90后也是这样子啊？只能讲我们的 audience 蛮 educated 的，蛮 ins 的。这样就很难了。OK， 这样就说，这样就这样你们90后你们最不能顶00后什么东西？说这个我比较想知道。来 Vicky 要讲了 ，Vicky 我看到他。这个是真的，这是真的。对，怎么的？不是很喜欢打电话。你不是很 extroverted 的咩？说不是一听到电话想哇这样子。
extrovert 到妈的这种 extrovert 很恐怖啊。没有啦，这个 extrovert 是你 face to face 嘛。哦，我觉得为什么你这样讨厌讲电话？就觉得 text 就可以了啊。就是你回答到我的问题没？没有啦，就是有些东西是90后觉得一通电话问一下就可以解决完全部东西，可是 text 哦，你要来来回回这样，然后这么你不可以一通电话就解决嘞？还是你要留下证据？我也是很讨厌这个的，其实因为有一些 client 他很喜欢他很喜欢就是在你很忙的时候他就跟你讲。can I？ 有一些最 rude 的时候还没有跟你讲可不可以 call 你，他就直接这什么 ringtone 来不知道啦，对啊，他就 call 然后你就讲，我就以为很紧张你就接hello can you please reply the message what the fuck？ 你就觉得，然后就觉得OK 就是很无谓，你知道吗 ？OK，Liv 是一个蛮喜欢 call 的，我不是，我还好，可是我 call 之前一定会问我可不可以 call。他就很喜欢，就是他就觉得打 message 很慢。他就要直接 call， 是，就觉得这个是 unnecessary。可是我没有喜欢 voice chat 你们是不是很多人喜欢 voice chat？ 不是不喜欢的，应该我跟你讲，对。那天我们这边有一个park 他就我们的一个 crew 啦他就要问我一些关于工作的东西啦，然后我就 reply 我就是 reply in text 嘛，然后我一看到他 record audio 我就已经很不爽了的，然後他 record 過嚟40秒媽的，他講一個很簡單的東西，40秒不長，1分鐘才長，好不好？1分鐘2分鐘。有一些 no offense Hans， 有一些 uncle 他就 send， 不是 no offense 他就 send 那種東西你知道勁的是什麼？你知道嗎？他們懂只要那個 voice note 要 lock 着，然後他就可以錄到2分鐘。他挨着他懂那個 feature， 不然就是他可以按着那個，只按2分鐘不會斷。因為比如說我們一按hello他就斷了的嘛。哇，真是很北大。我覺得最勁的是我有收過，他錄了幾個 voice chat 是幾分鐘，然後到最後我還沒有回他，因為你沒有時間聽嘛，因為聽要聽然後你在 meeting 還是什麼的時候，你這樣開大聲聽，然後他就會問 hello can you reply me？ Is it true？ 那我就來，我都還沒有聽，我怎知道在你們這邊有誰喜歡 voice note 交代東西的？我看你都不敢舉手。不敢舉手啦，但你有人敢舉手。所以很討厭收到 voice note 的。哇，00後是不是比較容易裸辭？是是不是比較趕？應該是比較趕。不爽，我今天就辭職，明天沒有工作不用緊。這是工作方面的話，可能他們心態不一樣嘛，00後就會覺得你不要用他們可以嗎？我們00後心態比較不一樣，可能 commitment 方面00後暫時也沒有太大 commitment， 對，太大 commitment， 所以暫時可能會 prioritize 自己的想法比較多。其實是很好的，我蠻贊同這個的。可是裸辭，我覺得你有 financial support 就 OK 啦。I mean 自己也是可以 support 自己嘛。對，那我覺得還好啦。你講你嚮往自由嘛，對不對？算是啊，我覺得大部分的00後可能都會比較嚮往自由。就是怎樣的自由？就是可以自己創業可以自己做自己喜歡的東西。就是你們不喜歡打工？我的話就是只要可以賺到錢都算。我可以問一下你在做什麼工嗎？我現在也是9 to 5的 job 咯。然後我是在一個 e-commerce 的公司打工。OK， 這樣你喜歡現在的生活形態嗎？我覺得我蠻喜歡，可能我是一個比較滿足於現狀的人。很好啊。大部分因為你還沒有被歲月跟社會毒打。可能這種也是一種運氣。是很好的，很好的。希望以後也可以。要保持那個熱情。對啊。是熱情，工作的熱情就不需要了。這樣快，要對生活有熱情。對，這樣你可以排一下嘛，你工作、自己、生活、愛情、家庭、朋友。自己肯定是第一位很好然後第二個的話肯定是家人。然後接下來3個我覺得排一樣啦。愛情、朋友跟工作。對，朋友你跟工作一樣啊。工作是一個是一個需求，對我們來講就是一個賺錢的工具，所以它非常重要。沒有工作就沒有錢，就沒有辦法跟朋友出去，就沒有辦法聯繫友情。真是會分享啊你。對，所以我覺得工作還是蠻重要。對，我也是要講這句話，剛需。這樣如果你可以跟在場的朋友分享一個，我不要講advice 因為有一點 cringe，但是分享一個你的人生的
感想的话，你会分享什么？可能我要讲一个很官方，就是活在当下。对。是啊。就是尽量就是不要太我的话啦，或者是可能我这个我在我现在的状态的话，就是不要太焦虑未来会发生的事情，就是尽量享受现在，然后尽量就是要让自己开心一点，所以就会要满足于现在所拥有的东西。哇，我觉得很会表达耶，请继续持续的会表达。好，谢谢 Nicole，Thank you Nicole，Thank you。很乖啊，大家。哎呦，第3位嘉宾哦，欢迎第3位嘉宾Seong Heng，大呀，Seong Heng，哇，走后门，哇，我喜欢你的 T 恤哎Seong Heng，哇，破拉杯 ，cute 的。Hello Seong Heng，欢迎来到聊一聊没烦恼现场录制。来，简单自我介绍一下。我Seong Heng，我是来自槟城，今天早上赶着过来。你从槟城过来啊？呀，然后你可以讲是从新加坡过来嘛？你坐飞机为我们过来的。啊？你讲你从新加坡过来坐飞机。哦，我们剪掉你槟城啊，剪掉你槟城。哦，OK， 我来自我从新加坡过来。很配合，被支配的。啊，你好容易操控哦，你不要被他操控可以吗？从槟城过来的，你驾车啊？没有，我坐巴士下来。你的麦越来越远离你了sorry。坐巴士啊？对。那你几时回去？明天早上咯。哇！给多他一个 Gary Buff。没有货了。因为你生我那个说会参加的时候，我有问你说是几时，那你们跟我讲5月头，那时我是在 Bangkok travel， 所以我就讲 shit， 我不确定能不能下来，因为我要看有没有 bus ticket。然后我刚好买到 bus ticket， 我才因为我们很赶的嘞，对，很赶，我全部东西都很赶。哇，而且你这边有讲你5月底要去妹妹的婚礼。对，所以我也整个东西很赶，然后今天也发生很多事情。第一个是我的 bus 那边他 reschedule 东西，然后第二个东西是我 check in 的时候，我去到那个 hotel， 他跟我讲说，我们的 business 已经 close 了。什么？为什么？他不能 check in 了？hotel 来的哦。他就说他已经出 notice 4月29号，他的 business 已经 close 了。那Agoda 那边我没有收到 any notification。Oh my god！ 这样你有拿回钱吗？这样我就是刚才3点到4点多都在处理Agoda的东西咯。然后我又包括找看今晚有没有住的位，然后那些咯。然后我找到很多间都是 fully book， 然后刚好找到有一间，then hopefully 今晚那个他是 confirm 了啦。不然我就睡。没有，不然我们可以帮你，我们帮你找。没有啦，我们可以帮你，真的。我们就这样 very drama 咯，然后我刚才也是赶过来了。谢谢你的诚意。Oh my god！ 也是要给你多一个 snack 好不好？啊？给你多一支水啦，对不起哦。对，我们整个一盒的 snacks， 等下我们给你带回去。这样我们要 make 这个 sharing 很 worthwhile。Yes。你为什么会选Seong Heng？因为他讲他现在的状态是在一个临界 critical point。Seong Heng，你今年几岁？我92的。OK。90。34岁，90后。critical point， 为什么啊？这样要讲回之前，因为 MCO 的时候发生很多事情。So include 我家里发生很多事，然后包括工作东西，然后 until 去年才比较 settle down， 然后到这个月就是这个5月我就要 settle 我妹妹的婚礼，才比较一个东西才比较算是一个 settle down， 我才能 move on 下一个 stage。OK。Sorry。So 因为那一个 period 也是包括我家里有人过世，然后进医院那些，so 噼里卡啦整个差不多3到5年了。3到5年，就是 from MCO 的 period。
现在有好一点吗？现在就比较 settle down 咯，剩最后一个 task 就是 settle 我妹妹的婚礼咯，我才能 move on 到下一个 stage。你 move on 要去做什么？我本来是要换工了的，然后从 MCO 刚好遇到 MCO 就整个 delay， 所以我整个东西就整个人跟状态跟工作全部都 delay， 因为要处理家里的东西。你是方便问一下你做什么工的吗？我做 account。难怪会有一点 stress 啊，做 account 难怪会有一点，但是那个都不是我的不快乐钱，我算的是别人的钱，所以更不快乐。对咯，但是我来到这里就比较快乐。Kée Corner 的 kitchen 还有什么 please 给他？这样你是怎样发现到我们的 podcast？ 对，你的 podcast 啊，应该说我应该有 follow 你，然后你之前 starting 做的是那个什么妈妈系列吧，那个，我的，然后的话我也黑历史别提哦哈。然后到近期，因为你的 podcast 我也是近期才听，应该是 start from pharmacy 那一集，因为你们有讲到 travel 那一集吧？对，那去旅行的那个很有那个共鸣，对。究竟我想问一下你啊，因为你前面说的故事真的是，我觉得真的不是我也不想大家会经历那个，所以我觉得你蛮 strong 的。但是你觉得你的 proudest moment 是我们讲开心一点的，你最高光时刻？高光时刻我不能说是算高光嘛，应该说我幸运说遇到不一样的朋友吧，在 MCO 的时候，因为 MCO 的时候我有参加那个online classes 类似这样的啦，别人他是 more to 那种 astrology 的东西啦，然后我，可是 clarify 一下，我是没有朝那个方向，我只是纯粹有。像我 astrology 是星座是吗？对，我是什么星座？我不知道哦，因为我只是纯粹去读好啦，我纯粹有兴趣啦，然后刚好你没有研究星座啦？我就像之前那个 DJ 讲，我只是3分钟热度那一种人。我猜你的星座，来猜，金牛。为什么？因为你是 account。真的吗？真的？你是金牛啊？我是金牛，但是跟 account， 是跟 account。金牛的有研究。金牛的英文是什么？金牛英文是什么 ？Taurus。你是。对，你是因为比较 organize， 然后感觉你的人比较 organize。这样我可不可以讲他最讨厌的星座是什么座？我要讲先3、2、1，狮子座。所以是狮子座这边。哇，为什么你讨厌狮子座？Oh shit， 老板，哇，最爱狮子座。哇，同给啊，老板。哇，我最喜欢狮子座的男子。Oh my god！ 等一下。你讲了最不喜欢狮子座，你要讲为什么？因为他们很喜欢吹水。因为狮子座的男子他们喜欢 talk big 啊，然后他们就喜欢吹到很大，这样，然后做的东西就小小的。这个发言只是他个人的发言。可是如果有一些成功他们就会做老板，比如说做统计的老板。呀，有什么要 share 吗？我有什么要 share 啊？一个 life advice。毕竟你34岁了，应该有的。Life advice ，OK 啦。for 今天的 incident， 我是觉得我应该要 advice 是你要学会转念啊，就是对，这个很好这个很好。因为 when out of sudden 的 control 的东西 suddenly happen， 你 have to accept，then have to change your emotional 当下，你才能去 resolve 那个 issue 不然你卡在那个 emotion 呢，你不能做 anything。对，解决事情再处理 emotions。对。哇，好了，那今天就谢谢你的分享，熊hin。好，谢谢。谢谢。小心。我漂亮吗？我真人好看吗？哈哈。哎呀，没有对着麦讲。哎呀 ，OK， 来，这个第一集的最后一个嘉宾。对，最后一个嘉宾就是苏信。苏信，谁要来苏信？苏信，哇！这么他们大家这样懂他们自己的 sequence，brief 我是吧？brief 我啦，当然。这样乖的 ，OK。是的，苏信 ，Hello， 嗨，介绍一下。Hello， 大家好，我叫苏信，然后我是一个
我是一个补习老师， Oh my 同 God 时也是一个妈妈。哎呦，所以 So a mama of how many children？一个哇，男还是女？男生4岁，哦，你今年几岁？我30。你在18岁就生孩子了啊？没有，我35岁，我跟 Liv 同年的。哦，哇哦，你的那一个欸，还在讲我25岁吧哦，不过还这样讲，OK，这么有懂他几岁的？我有听你们 podcast 的。哦，他为了证明他自己有听哦，他就讲我跟你同岁的。哎，他怕我不懂你知道我为什么会这么说？对，所以我听过你分享，所以我就知道哪一集他有分享过他的年纪？忘记了，我看很多集耶。第1集开始看了。没有看完30集了，当然。因为看了一半，都讲我还没有做到30集哦，到29集，我有看了一半吧，应该。这样你最讨厌哪一集？因为很讨厌的关系，所以不记得。我真的是有试过，没有讨厌，就是不感兴趣。有可能不感兴趣真的是有看到一半关掉，但真的忘记了。我很好奇，你们会不会因为title然后就不点进去听了？会啊 ，shit， 哦。OK， 这样你有哪一个title你真的不想点呢？也是不记得。我只记得我想看的，所以其他不想看的我就忘记了。你最喜欢哪一个讲好吧？我最喜欢哪个还没讲。我其实会开始接触是因为看到简少年老师的那一集，还是一样的。因为在这之前我看过他其他的一些分享，所以看到他刚好也上马来西亚的 podcast， 所以也点进去来看。你是补习老师，你叫什么？我教马来文小学。小学的马来文。Kalau boleh kita boleh bahasa Melayu juga. Boleh juga。Boleh juga 啦。这样你听我们的简少年那一集，有没有觉得我们华语很烂？你有没有生气？我们不懂什么是侧道？我一开始听赤道。sorry。补习老师上线什么？我其实一开始赤道。听的时候我真的很奇怪，为什么你们不知道什么叫赤道？然后我想跟你们说卡图里斯蒂瓦 ，OK， 马来文应该叫卡图里斯蒂瓦啦。这样子，因为我是讲马来文的。可是我没有办法当场跟你们说，我想 comment， then 就没有了。不用紧啊，已经很多人 comment 骂我们了。已经很多人讲啊，很多人讲。是，所以蛮奇怪的，但是我也知道你们英文很好。没有，还好啦。就比我好啦。OK， 就我觉得苏欣你分享的是蛮特别的，因为你讲你很喜欢现在的状态。对，其实我现在就是一个，我觉得我可以代表很多普通人来说话，因为我的生活真的就是很普通，除了工作，然后回家就是看孩子这样子。但是我很喜欢现在的生活状态，我很喜欢现在的工作，还有现在顾孩子的状态。哇，可以给我们我们前面20多集我们都是讲不要有小孩子，可以终于找到一个人是喜欢小孩子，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你做了4年的妈妈。老实说，其实我孩子在1岁2岁的时候，我会有一点，我觉得我当时是产后忧郁啦，可能所以我会觉得照顾他只是一个责任。但是呢，可能他3、4岁现在的阶段，他比较大了，然后我就会从中感受到，当妈妈其实是很幸福的，因为你可以参与她很多事情，是不是妈妈参与得到的？这样子就是，但是我其实想说，我觉得不只是在顾孩子方面，在工作方面，其实我1年前的工作跟现在的工作、家庭也都一样。可是我1年前的状态是我很不满意我自己的生活状态的。为什么？我就觉得工作很沉闷，因为我教补习教了很多年。然后我顾孩子顾到很累。然后什么转变了这个？我其实很讲真的，我是因为听 podcast 而改变的。应该不是我们的，应该不是我们的。你们都是其中一些啦。还有谁 ？OK， 还有很多，就是可是比较多我听的是台湾的。你是听到有什么最深刻，或者是让你突然间觉得，其实你日复一日这样也？其实是慢慢累积的，我觉得。当我慢慢累积，听了不同的 podcast 之后，我觉得我的人生其实不只是只有一条路，它好像开启了我一个新的世界，这样子。不同人的 perspective。对，然后其实同一件事情就可以有不同的看法嘛。对。例如我的可能我之前觉得我顾孩子会顾到很累，为什么我要生一个孩子出来，然后自己累到像狗这样？ Oh my god。但是
后来我又觉得，其实你每天放工回到家，你可以看到孩子在迎接你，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所以我觉得 podcast 改变了我很多的对事情的看法，然后也让我比较敢去尝试一些别的事情。因为当听到不同的人分享之后，你会觉得其实这世界上有很多的活法，或者是甚至一些职业是你都没有听过的。这样我就会觉得为什么他们可以，我不行？其实我应该也可以。可以啊，你看你今天坐在这边呢。对，想问一个问题哦，这么你听这样 deep 的 podcast， 你听我们的 podcast 是哦，因为简少年因为我就是从简少年那一集开始听，然后觉得后面就听到没有，我觉得其实从访谈里面，就是可能你们或者是你们两个人之间的对谈里面，我觉得从中学习到的是，我们可以很勇敢的说出自己的看法。因为我们确实蛮勇敢的。对，就是你不赞同就是不赞同，不知道的事情就是不知道。因为我们还不够多人看，我们不会上小红书。OK。因为我们觉得没有什么人听，所以我们就乱讲话。然后每次讲完过后，我们就讲，哎呀，可以 edit 的啦，可以 cut 的啦。是，殊不知已经这么多人听了，所以6000个哦。6000个？对。所以，其实我觉得，我今天会站在这边，我还想说的一件事情，是因为听了不同podcast 嘛 ，OK， 从中我学到一个东西，就是可以为自己制定一个目标愿景板，就是所谓的 vision board，应该是。其实我在今年年头的时候呢，我就是用 camera 制作了自己的这个 vision board， 然后放在我的电话的 lock screen， 其中一张照片就是放录 podcast 的照片，其实，然后可是其实当时我放进去的时候呢，我就会其实我很怀疑的，我就觉得我自己是一个什么人呢？怎么会有人叫我去分享？应该不会。然后如果你要我自己主持一个 podcast， 应该我也没有这个，我何德何能呢？可以啊。我当时是觉得有点怀疑，老实说，但是我就觉得如果我想要做，我相信我可以做得到，我就放进去，然后宇宙会用不同的方式，意想不到的方式来帮我达成这件事情。然后就算不是今年，可能明年也可以吧。可以啊，所以我们 start 从10个人听，然后到100，然后到我们这样子6000，然后有6000个人 submit form 所以其实这个就是 power of manifestation，就是显化。对，我觉得这个很棒哎，这个可以啊，下次你可以来我们做专访。是补习老师，因为我小时候最讨厌就是补习老师。大了我也不确定我有没有喜欢他们啦。我想问这边有谁有孩子的？这个哥也不，我都不懂我 shock 什么讲 shock 了。一个多少个？一个。男还是女？男的。几岁了？9岁。 9岁OK。其他人都没有孩子啊？是哦，大家都没有。在那里。什么在哪里？在哪里？可以补习啊？补习班在哪里？补习班在哪里？其实我在5间不同的 branch 所以可能去布达林OUG 这些地方会有。我也是有在不同的 platform 有 podcast。Apple Podcast 啊 ，Spotify 啊 ，YouTube 啊。好啊，这样你可以分享一下为什么我们要生孩子嘛？为什么人类应该要生孩子？好啊，我很老实的说，我生孩子之前没有想过这个问题。你没有去 plan 过？我应该是说，我很早之前我不会想要生孩子，因为我是一个非常之焦虑的人。即使是我姐姐的孩子生病，我都会很焦虑到睡不着。所以我觉得我不要有孩子，因为我会很担心我的孩子。可是为什么会生？是因为我觉得我的另一半有值得我为他尝试生一个孩子的那个条件，就是我觉得他很喜欢小孩子，那么就试试看。这样神队友是因为爱，因为爱。你会体验到很多就是酸甜苦辣。对，我每次都说，其实带孩子就是痛并快乐着啦。你就是很什么痛并快乐着就是 burden， 就是你会一时很痛苦，一时很甜，这样子咯。人生就是这样。对呀，爱情也是这样。OK， 那有什么要跟大家分享一个 life advice 吗？since你是补习老师，应该很常 PUA 我们吧？
我觉得如果你想要去做一件事情，你一定要先相信你自己可以做得到，你才会有办法去做到。你今天就做到了，谢谢。你可以大声讲，我做到了吗？3、2、1，我做到了。好啦，那谢谢你今天的分享 ，Thank you。要不我们玩一个心理测验呢？我们可以 break 一个5分钟这样。OK， 这个心理测验呢是测你内心最深的恐惧，看你怕什么啊？你想象你一个人走进一间陌生的房间，灯光很微弱，没有人解释为什么你在这边，你会第一个时间想到或最在意的感觉是 A， 门啪一声关上。妈，他怕吗？Sorry，OK， 然后 OK， 啪关上了，你被困住了。B， 整个空间太安静，像没有生命一样。C， 你感觉角落里面有人看着你。D， 你走来走去，一直找不到出口。不要叫我重复啊 ，OK？ 好，你的答案是 A 的举手。哎，不是我 A 是我 ，B C D， 没有在听了，没有在听的举手，没有在听了。啊，我看到后面。来 A 的答案，好，这是你最恐惧的东西啊。A 的答案就是你真正怕的不是空间，你怕失去选择权。你内在的安全感来自我能控制，我有出口，我可以决定。所以你不喜欢被逼做决定，你对不确定未来很焦虑，宁愿累一点也要掌握主动权。选 A 的人准确吗？准啊，我有准哦，准啊。OK，B 是你害怕没有存在感，所以安静对你来讲不是不舒服，是我不重要，所以你是很想要被回应、被看见，还有你想的很多，对关系变化很敏感，不喜欢被冷处理，所以你怕的不是孤独啊，你怕被这个世界 delete 了。B 赞同吗？啊，赞同啊，赞同啊，赞同讲啊，这样子。OK，C， 你的不安来自于不可控的目光，所以你是害怕被人 judge 的。你的安全感来自于被理解但不被审判，有边界感的关系，可预测的人际互动，所以你很在意别人的想法，表面很镇定，内心其实在分析，不喜欢暴露自己。你怕的不是人，是怕我不够好被看见。不够好被看见，就是我很好，你没有看到我的好。就是我不够好，然后就被看到你不够好。哦，这个没有反应了，是对的吗？哦 ，OK， 好 D 的是你会害怕自己是不是一直在重复，没有进展，所以你安全感来自于方向感、成长，还有事情是有出口的，所以你可能对人生阶段很焦虑，害怕一直 stuck 着，然后会反复思考，我这样对吗？所以你怕的不是困住，你是怕人生没有答案。哈娜是你吗？不是。哎，同给老板拜拜。啊，刚才你要走，同给老板拜拜。所以你是 A、B、C 还是 D？ 他没有听，你是 C 啊？他是 C。哎，认真啊，同给老板啊，我很有钱的，妈的，哦呦。好，那我们这一集就先到这里啦，谢谢大家的配合。哇，这是我们的第30集，我们完成了，这是我的高光时刻，谢谢你们。好，我们就下一集再见喽，拜拜，拜拜。